听说你最近打了几次胜仗，魏长官那边态度啊有所放缓，所以我想你会马上调回来。哦，你不高兴啊？哦，哎，没有。哦，还有一件事，你看看这个，这位啊，是重庆财政部副部长李部长的千金，他也在德国呀留过学，我想啊，跟你一定会有共同语言，要不找个机会你们俩一起聊聊。大哥，我早就说过，我的婚事你以后就别操心了。秦明，我想你在八路军这儿乐不思蜀的原因，是不是因为李木兰呢？你没错，我什么都知道了。秦明，当初你那招暗度陈仓真是高明啊，把你哥我都给骗了。那不是因为当初你逼着我非杀了他吗？要不然我也不会。行了行了，不用解释了，此一时彼一时，不管怎么说现在是国共合作，所以他是生是死已无伤大雅。不过我要提醒你啊，他毕竟是共产党，你可不要为他玩命。听说前几天你带他到县城闹得天翻地覆的，想干什么？以后这种事情我可不愿意再听到。让你在八路军那儿待着只是蛰伏一段时间，今后你我兄弟一定能干大事情，如果把命丢在这儿值吗？我明白了，大哥，我的事情我自有主张。好了，别的呀我也不想多说了，但是李小姐这件事儿我希望你好好的考虑考虑。我走了。我送你。吉野金，自你调任朝鲜以后，我原本以为我们再也没有合作的机会了，想不到这才几个月的时间你以旅团长的身份回来，这是可喜可贺。前线战事紧张，你我身守天皇的恩政，我不应该在后方偷闲，所以我主动申请调回正宫。为你接风的酒宴已经备好，请。金天君，你还记得你我以战士的身份对大正三年在青岛对德国人的战斗时，你亲手举起的旗帜上写的是什么吗？吉野君，告诉我，告诉我。亡国心扉，在此一战。你既然还记得，如今战事紧张，皇军的形势不容乐观，你竟然还搞什么接风宴？对不起。通知少尉以上的军官马上开会，任何人不得缺席。嗨。领导啊，怎么这么少啊？两辆车呢，这还少啊？清明，我跟你说，这是我最大的权限了，真就这么点了，好吧？不是，再说了，那杨志华之前不是在枝野盛南那儿换了好多好东西吗？这不是很多都送给兄弟部队了吗？再说打山口的时候消耗也不小，现在又扩编成团了，一下上来那么多人，这家伙事儿不够啊！整了半天是杨志华的事儿是吧？那你跟着瞎操什么心啊？什么叫瞎操心呢？我现在不是他们教官吗？我能看着不管？清明，看来你跟那帮人处的关系不错是吧？哎，清明，要不这样，你把衣服换了，参加共产党吧。
你扯远了啊！哎，啊，就不能给一门迫击炮啊？你可真敢要！那迫击炮一门一门都有数啊，你又不是不知道。我要给你弄出来，那师座不干死我呀？你是他弟弟，你亲自管师座要去啊！他要能给八路军一枪一弹，我还找你啊？这偷偷摸摸的，你以为我愿意啊？行了，那就谢了，我先走了。走吧，注意安全啊！走吧。刚刚来到这里，很多事情需要安排，所以我迟到了，非常抱歉。虽然我第一次来到金县，但是我之前一直在附近的几个县指挥战斗，所以我对金县及其周围非常的了解。现在重新改变防区，我之前曾经战斗过的地方恰恰就在我们旅团的防区，也许是天意，我临来之前特意看了近两年的战局，在这里我不得不说，诸位就是帝国军队的耻辱，一群废物。但是我非常有信心带领大家一雪前耻。现在在我们新的防区内，最大的威胁是八路军的独立旅，特别是刚刚升任团长不久的杨志华和他的新七团。在这片土地上，我跟他多次交手，都屡次让他逃脱。实不相瞒，此人曾经是我的学生，这个人诡计多端，作战勇猛，但是他也有致命的缺点，那就是太感情用事了，冲动，经常会被仇恨蒙蔽了双眼，这也许是我们唯一对付他的机会。在此我要提醒大家，一定要重视这个对手，因为数次事实证明，凡是轻视他的人将会付出沉重的代价。所以我希望诸位不要重蹈覆辙。嗨嗨，同志们，非常高兴你们加入我们新七团。你们放着家中的地不去住，放着老母不去孝敬，老婆孩子热炕头的日子不过，来加入了我们八路军，为的是什么呢？只有一件事，那就是打鬼子。只有真正的把鬼子打跑，我们才能过上安心的日子。今天对我们新七团来说也是一个大日子，因为从今往后团里边又多了你们这群兄弟。我不管你们是来自于哪里，但从今往后咱们就是一家人，团里的每一个人都是你们知心过命的亲兄弟。今后我们只有一个使命，就是打败日本鬼子，把他们打回他们的小岛上去。下面请杨团长讲讲。啊，这陈政委呢已经讲了很多了，我就不再啰嗦了。你们都是新兵，而且呢已经训练了三个月了，我希望你们加紧训练，争取尽快的上战场杀敌。解散。杜教官，哪儿弄那么多好东西啊？发财了？回去卖了张老脸，黄振涛给咱们支援的。行啊，真得好好谢谢他。啊，你呀，就好好谢谢杜教官吧。要不是他的面子，黄振涛能给咱们这么多好东西？哼，行，到时候好好谢谢你啊。怎么谢啊？啊，这，反正你放心，我肯定谢谢你。你看咱们杜教官啊，不光负责那个教学，而且还负责给咱们找装备，这能不好好谢谢他吗？啊，哎，铁头
铁头，快点找几个人把东西都卸下来。别动鼻子啊，把你的存货得拿出来。你说呢？明白了，想喝酒是不是？我请你，我请你三顿，连请三顿，好吧？走吧，那什么时候请啊？现在就喝。当然了。走走，喝一口去，走，喝一口啊！报告，旅长让我通知你，马上和陈政委到旅部开会，有紧急作战任务。好，我知道，我马上过去。哎，等我开完会啊，今天晚上回来咱就喝，好吧？哎，快去吧，快去吧。好嘞，走。哎，大伙把它卸了吧。怎么样？现在恢复的好多了啊。好多了。再过去。马同志。哎，政委你好，你自己走回去行吗？哎，没问题。您慢点啊。政委，您又来看伤员来了？不是，我是专程来找你的。找我？对。有一件重要的事情需要和你商量一下。有什么指示您尽管说。是这样啊，最近金县有我们两个同志在城里执行任务的时候啊，被鬼子发现了，负了伤。城里的情况你也知道，这医院全被日本人把持着，他们没有办法做手术治疗，所以组织上考虑决定还是派你进城给他们做手术治疗。你愿意吗？啊，政委，哪里有伤员哪里就需要我，我是八路军的兵，我当然愿意。太好了，不过我得提醒你，这次不是简单的治疗，有一定的危险性，你得考虑清楚了，组织上不会勉强你的。哪儿的话啊，政委，有我上次取药危险吗？我一定会去的。太好了，你说让我派几个同志跟你一起去呢？我觉得人多反而麻烦，派一个战士送我去就行了。好，我希望你明天一早就去，拖得越久，这两位同志就越危险。政委，那还等什么明天呀？我现在简单收拾一下东西，我们马上就出发吧。太好了，那这样，我马上派人来接你啊。是。好，我走了啊。好。同志们，情况呢发生了变化，我军在茂县遭遇了日军第七混成旅的围攻，压力很大呀。我们必须出手支援。旅部决定，新六团作为先头部队，明天一早出发，明天下午之前必须赶到茂县的永顺镇，配合新一团阻击敌人。新二团、新四团、骑兵营、工兵营随旅部一起行动。新五团断后，新七团留守宋家庄，负责保护卫生队、被俘厂、印刷厂以及重伤员。还有老乡们，有什么其他问题吗？旅长，这别的团都有仗打，我们团在后边缩着，这不太合适吧？我就知道你小子要炸毛啊！既然上级这么决定，自有他的安排。你想，你们团才成立几个月，又都是新兵，就适合留守。当然了，以后你们要形成的战斗力，你想躲我还不干呢，但现在还轮不到你挑肥拣瘦，执行命令吧。如果没有其他的意见，回去立刻准备。是，是，是。陈政委，你给我来一趟。是。老杨，老杨，老杨，给你商量件事儿呗。你们团呀，反正也没仗打，干脆把你们团那几门炮和那个电台借给我试试呗。行啊，一门炮换30个。三八大盖，5个歪把子，换不换？我呸！你是土匪啊，生抢是不是？我还告你了，你爱借不借，没那些东西啊，老子我照样打胜仗。你呀，就好好在家给我待着，等我的好消息啊。消息可靠吗？绝对可靠。马上召开会议。根据可靠消息，独立旅已经赶往茂县一带，协助那里的八路军抵抗第七混成旅团的进攻。机会终于来了，
吉野君是要在独立旅进军的路上设伏吗？不，此次我们的进攻目标是新二师。新二师，我们为什么要进攻他，而不是八路军的部队？攻打新二师是我第一步计划。景天君，你带领一支部队先攻打新二师，我随后带领一支部队以援军的姿态出发，并通知电台发出我即将出发和到达目的地的消息。什么？这为什么这样？这样不是暴露自己的目标了吗？我就是要暴露自己的目标，只有这样杨志华才会啊。明白了，你是自己想用自己做诱饵引诱杨志华。恕我直言，如果我们要消灭杨志华，为什么不趁八路军独立旅大部队被调走的时候利用优势兵力将其一举歼灭，还要这样绕来绕去，岂不是很麻烦？如果我们直接攻打杨志华部，很有可能杨志华会带着他的部队转移。我们之前对八路军扫荡都是这样，我们一旦进攻，八路发现打不过就会转移脱围，等我们撤退的时候他们又回来了，根本起不到一举歼灭的成果。所以把杨志华引出他的地盘，然后再精心给他设计一个圈套，杨志华和他的部队命运将会怎样？明白。怎么这么多日本兵啊？是不是又要打仗了？可能吧。李医生，咱们走吧。走吧。请问你们找谁呀？我是老家来的，老家的三婶让我给你带点长白山的大榛子。终于把你们盼来了，快快快进屋，快快快来，哎，快快快快，哎，走。我刚刚得到消息，咱们对面的日军指挥官是咱们的老熟人枝野胜男。怎么又是他？三个月前他不是已经调走了吗？怎么又回来呢？不仅仅是回来了，而且还升了官。俗话说得好啊，新官上任三把火。我想枝野胜男最近一定有大的动作，所以咱们不得不防啊。报告，三七五团来电，他们的防区忽然出现大量日军，兵力大约是一个大队加两个中队的鬼子。怎么样啊？说曹操到，曹操就到了。这个枝野胜男，看来还真没忘记我这个老朋友啊。刚刚上任，就急着登门拜访，看来咱们得出门迎客了。命令，三七五团，组织阵地防御。命令，特务营、重炮一营支援三七五团的阵地。另外，命令三二三团和骑兵营从南侧迂回包抄鬼子。命令，警卫营一连，10分钟以后跟我一起出发。是。
哎，石总，你要去哪儿啊？枝野胜男已经登门拜访了，如果我不亲自出门迎接，是不是有点儿不懂礼数？他们呀，在茂县打得火热，咱们呢，哼，留守后方，是真够窝囊的。咱们团现在确实是新兵多，旅里边也是为了咱们团考虑嘛。我就看不惯李华兵，冲着我那趾高气扬的样，牛哄哄的。哎，今儿换我接炮，我跟他来个狮子大开口，也没接成。我这琢磨着，是不是对李华兵有点太……老杨，队长，有重要情况。什么重要情况？大岗村民兵送来情报，说有大批鬼子出现在村外，但没有停下，直接往西去了。由大岗村往西去啊？这是奔你哥的新二师去了。我得赶紧通知我哥去。你哥他们是国军，那是什么通信设备啊？还让咱们通知他？我估计现在他都跟小鬼子交上手了。哎，你们俩干什么呢？赶紧派兵支援去啊！哦，杜教官，你的心情我可以理解，但是现在根据地只有我们一个团作战部队。我们还要坚守后方，责任重大。对不起，那给我一个营，我自己再对决。哎，你第一天打仗，这慌什么呀？鬼子朝你哥新二师去了，怎么了？你哥那是一个师的兵力，8000多人，附近所有县里的鬼子全出来，能把他给吃掉吗？你们守的不是大马桥，是小马桥。他娘的，参谋是干什么吃的？一字之差，差点他娘的害死我！喊什么呢？哎呦，师长，您怎么来了？我有段时间没在战壕里活动一下筋骨了，过来看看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师座请放心，正前方摆着两个营，一个重机枪连，王振涛参谋长亲自指挥。他们身后是炮兵营，左右两翼各放一个营，骑兵连作为预备队。对打胜这一仗有信心吗？小鬼子他娘的也是肉长的，我就不信他们不怕枪子儿。今天我别的不敢保证，我全团的弟兄就没有一个打算活着回去的。说得好，这才是我杜青石的兵。师座，这大战在即，您还是先撤吧。你这是什么意思？您在这儿。我们打仗放不开啊！你要是走了，我们才能放开打。照你这意思说，我杜兴石是泥捏的，你们是铁打的呀？啊，给我放开了打！你们打得越好，我就越安全。是，让我看看。张永兴，拿那边去，快！这机枪别架那么高啊！命令，炮兵攻击前方新二师阵地，无退！弟兄们，
老鬼子来了，给我狠狠的打！田俊已经和新二师交上火了。好，按原定计划行事，让长野中队和吉岛中队集合，十分钟后出发。嘿，嘿。不好，所算的阵地要出问题，马上把骑兵连调上去。已经叫他们上去了。你不是手里还有重炮吗？别舍不得用，小鬼子要跟咱拼命，这时候不用什么时候用啊？是，我马上下命令。师座，刚刚截获鬼子电台，枝野胜男亲自带到两个中队来增援。这个枝野胜男还真瞧得起我呀，但是他选错了对手。师座，咱们手里的牌已经打出去了，怎么办？杨志华的新七团就在咱们附近，是不是？胡说！我杜行师再不济，也不至于让八路军救我的场子。去。把警卫营给我调上来。好，等等。命令三十三团，马上赶赴清风台一线，阻击枝野胜男的部队。枝野胜男想跟我拼命，老子就奉陪到底。去吧。是。招弟，你的一营在村外的高点设防，三营啊，你在村子里边。每一个村口布防，听到没有？好，团长，团长，政委，刚才我看杜教官急急忙忙往外跑，那是干什么去了？肯定是巨星二师找他哥去了。老杨，让他去，不然他心里也不踏实。行。团长，这是咱们的电台刚刚截获到的鬼子通信内容。小弟，快！命令所有人集合。是。老杨，到底怎么了？哎，看见了吗？这电报上说了，发现了枝野胜男。枝野胜男，在哪儿？在这儿。这老小子，我说怎么找不着的呢？原来是在这儿呢。看他行军的方向，肯定就是增援攻打新二师的鬼子了。愣着干什么呀？快呀！是。不行，老杨，咱们的任务是固守后方。你私自带兵出去打仗，又要违抗军令啊！老詹，这可是枝野胜男，他好没露面了，咱们能轻易放过他吗？你走了，后方怎么办？再说了，消息要不要核实一下？枝野胜男消失了三个月，突然间就出现了，你不觉得奇怪吗？我没觉得好奇怪的，该露头的时候他自然露头。这份电报啊，一定很可靠，你看。他是增援去攻打新二师的鬼子，如果他的增兵到了，那杜清师那边肯定是危险了。不为别的，就算是为杜清明，咱们也得救他一下啊！我跟你说啊，你带着新三营，就是新兵最多的那个营，在这留守，我带着部队出去。来，出发！是是是。老杨，团长，杨志华。好，好的，师座。三十三团已经赶到了清风台。太好了，告诉他们，给我顶住两小时，我要消灭对面这帮日本鬼子。是。师座，我觉得有些奇怪，这鬼子打了这么久啊，进攻的力度却不是很大，跟磨洋工似的。是有点奇怪呀。
管不了这么多了，只要对面是日本人，揍他狗日的就对了。是。你真的让咱团长这么走了？那你说咋办？他那犟脾气来了，谁拉得住？你拉得住吗？我拉？我拉不住。这我拉他，不得踹我？那不就完了？那我跟你说啊，我这个营新兵蛋子可多，万一来了鬼子，可真扛不住啊！扛不住也得扛。你赶紧去通知各个单位和村民，随时准备转移。万一鬼子来了，卫生队、伤员和老百姓是第一批转移的，其他单位随后。还有，命令所有的连队，还有民兵，随时准备战斗。是，快去。哎，师座，杜船长呢？姓名，你怎么？大哥，鬼子进攻这么猛烈，我担心你们。关心哥哥，哥哥很高兴。但是你也太不相信我了。这也胜南区区一千多小鬼子，能奈我如何呀？怎么，大哥？前面来的鬼子是枝野胜男。前面的不是枝野胜男，枝野胜男正带着部队在来的路上。怎么，他们八路军没有得到情报？他们的情报系统也太差了吧！老大哥，看见你我就放心了，我先回了。清明，你干什么去？我得通知一下杨志华。坐的就是他。都听着啊，一会儿小鬼子走到一定的距离，咱们先拿炮轰，等小鬼子上来，手榴弹白给我冲上去，把咱们所有的手榴弹全都喂给小鬼子。准备钱呢，准备。预备。开跑！
这些人的火力很猛烈，我们准备撤吧。同志部队，撤！停！停！走！停！停！小鬼子想跑啊！停！所有人盯着，追！一个鬼都别给我放了！冲！冲啊！ 杜长官，你回来了。周华呢？海龙，走了。去哪儿了？别提了，小五带来消息说，鬼子带头的是志野胜男。是啊，他一听就炸了，带着两个营就去了。小子，又把我给落下了。哎，你干嘛去？我去帮他呀。来不及了，也许都打上了。你看这样好不好？你留下保我手吕部，现在旅里边只有一个营的兵力，而且都是新兵。 万一鬼子来了，我怕真是守不住。团长，鬼子跑进了郝家铺的镇子里，躲镇子里就安全了。通知所有人，全速前进，目标郝家铺。是，走，出发。 看到了吧？我们宋家庄周围的开阔地带太大，就凭咱们一个营的兵力，分散把守肯定不现实。所以我建议三连和六连守住这两个要地，留下五连做机动，别的制高点呢发动民兵去把守。一旦发现鬼子从哪个方向过来，五连马上顶上去。我同意。去安排吧。是。哎，老陈，我先去办点事儿啊。你干嘛去？ 我有点急事儿，啊，我去就回。通知铃木大队，趁杨志华出来，立刻行动，端掉宋家庄，歼灭独立军。嘿。 师座，卫司令的卫队长来了。师座，秦刚向您报道。哎呀，你现在已经是卫司令的卫队长了，少校营长了，以后见到我，没必要这么客气。新二师是我的老部队，您又是我的老首长，无论什么时候，我都是您的老部下。哼哼哼，说得好啊。 卫司令有什么训示？这次鬼子来势凶猛，卫司令不放心，让我来督战。如果支持不住，卫司令随时派兵支援，让您打好这一仗。<笑>卫司令多虑了，这些小鬼子呀，我还真没放在眼里。<笑>师座，323团送来消息，杨志华在新峰岭一带阻击了枝野胜男的部队，枝野胜男狼狈逃窜，杨志华现在正向郝家铺方向追击。哦。 杨志华竟然还主动帮咱们，还小看他了。你以为杨志华在帮咱们呀？他是冲着枝野胜男去的。就是不知道清明他跟着去了没有。清明估计去不了，杨志华已经到了新峰里，说明清明回去的时候，杨志华早就走了。不管怎么样，他杨志华也是替咱们缓解压力。哼哼，缓解压力。 没有杨志华，这枝野胜男也未必能拿我怎么样。你们都看清楚了啊！杨志华是主动参战，不是我杜京石请他来的，对不对啊？报告，杨志华的部队已经出现在镇外。传令下去，欢迎我们的老朋友。嘿，撤退。奇怪啊，鬼子也没吃过亏。师座。
我们要不要转移？先等等，我总觉得有点不对劲。鬼子是不是想引我们上钩了？先安民不动。是。师座，323团的侦察兵在黑虎岭一带发现了大量的日军，估计有两个中队的兵力，他们往北去了。黑虎岭中队，不是冲咱们来的呀？冲着杨志华去的。